看得懂右边的东西啦，啊，右边的东西可能暂时你还是不太那么熟悉，不过看久了吧，哦，总会慢慢理出一个头绪，哦，那再来，不过我们如果说今天，哦，刚刚是抓什么，抓威力才是 OK， 可是如果说今天我做个变化题，我希望你们怎么样可以再去抓什么，抓下面的这个区块，那就有同学马上发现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哎，这个区块跟这个区块的关系是什么？首先呢，一样嘛，我把这边按右键检查一下，那可以看到它的 DIV 是 Content Box 02 OK， 那这个呢，这个按右键检查，哎，点两下，不，跟这样，上面这个，哎，它也是抓到什么 Contents Box 02，意思就是什么呢？它不止一个，所以我刚刚讲过哦，如果你抓只抓一个是用 find， 但是如果你有抓很多个，那就用 find all， 有没有？用 find all， 所以呢，意思就是说，那为什么刚好用 find 可以？哎，刚刚好，因为威力彩刚好在第一个，所以第一个的话呢，直接用 find 就好了。find 的话呢，它只会找到第一个。那 find all 的话呢，会把全部的都找到，所以这个关系是这样子。第一个哦，第二个的话，你要观察什么？里面的东西有没有不一样？这个是什么呢？按右键检查，哎，它是里面的那个class 是叫什么 box， 哎 ，ball 它是 green 的哈。那底下这个大乐透的话呢，检查一下，它的是这个 yellow 的，哎，不过明明不是 yellow， 它用 yellow， 这是 yellow 吗？这是黄色的吗？这应该是橘色吧？我应该没有色盲吧？哦，这应该。可能他拼不出橘色吧 ，orange 还是什么？他刚才用 yellow 还是会不会是个因素？我不知道，因为常常有时候要拼那个 orange 啊，然后拼那个单字，可能还要再想一下，刚才拼一个接近就可以哈。OK 哈，反正不管，就是你要把那个什么 class 名称改一下。好，哎，可是问题程式要如何修改？其实我是建议很多东西啊，就是稍微改动一下，那结果自然就出现了。所以，哦，我刚刚的做法是，诶，威力彩，啊，不，刚刚我们这个应该没，第二区这个应该没问题啦，第二区。所以呢，我们基本上呢，可以怎么样呢？把刚刚的程式，哦，做一些些的变化就可以了，哦，所以第一个，我假设已经把我需要的东西，威力彩部分呢，全部都下载下来了。OK， 而且有这些，这第一步，哦，第二步的话呢，我可以怎么样？拿这个东西，这个，好，哦，哎，程式怎么样？直接修改。所以呢，我可以习惯上是把这个乐透哈，哦，这个，这个 module 哈，哦，把它怎么样？把它复制，再产生另外一个。所以 module 在这里 ，OK 哈，哦。那我按右键复制一个，贴上啊，哦，乐透二。然后乐透二做什么呢？把那个程式哈，哦，全部贴上好了。比如说这个哈，哦，拿这个来修改。比如说我这个乐透二呢，里面是放那个。刚刚一样的程式，但是呢需要做修改，改哪些地方呢？哎，其实啊，哦，关键来了哦，就刚刚同学问的哦，所以同学马上的问题啊，其实就是我要你们去想的啊。如果你这些想得出来哦，那以后当然你也可以知道见招拆招就 OK。一 ，find 是找第一个，第一个是威力彩，可是它在第几个呢？它基本上哈，哦，是在第三个吧。那我怎么知道第三个？其实有个方法啦，我的习惯，这是我自己习惯的方法。当然应该有更好的方法。你可以把这个复制一下 ，Ctrl C， 然后做什么呢？在底下呢按一个 Ctrl F，Ctrl F 它会跳下面这个寻找列 ，Ctrl V，Ctrl V 之后呢，它会告诉你说总共会有几个，目前在第几个。那你可以怎么往下找？这个区块有没有？38乐和彩区块，哎，不过它有注解哦，还好。如果没注解，你可能要自己再对一下。下一个，哎，有没有大乐透区块第几个？所以基本上哈，你用 find all 的话，会找到有四个。如果说你今天呢要第三个的话，记得哦，它的 list 一定是中刮胡，里面应该放多少？放多少？因为它第三个啊，对啊，那应该放多少？二啊，对不对？哈，特别重要，它是零是第一个啦 ，OK， 好，所以特别重要。第二个一，
第三个、哦、所以这个概念要清楚、哦、就放在 list 里面。所以呢基本上很简单，我稍微修改一下答案就出来了、哦、那第二个是要知道什么，它这个里面、哦、按右键检查，它里面是变 yellow 不是 green、哦、所以这个第二个不一样的地方。那我修改的方法一，请你把这个 find、哦、改成底线 find all， 这应该没问题吧、哦、这个很简单， find all 就可以了，这样子、哦、啊就是找到四个，find 是找一个，找第一个的意思哦，好，应该可以理解哦。第二个的话呢，一样找这个嘛，所以，可是问题呢，我要针对，所以如果威力彩这边就是 data 找到有这个里面有四个，那我要的是第三个，所以记得哦，请你在这个地方 data 二的这地方哈、哦，请你记得哦，这边加一个什么，加一个中括弧二，意思就是说哈、哦，你找到有四个。但是我只需要第三个 ，OK， 应该可以看懂这个逻辑吧？哈、哦，这个应该不难理解哦。找到会有四个，哦，所以基本上是从那个零一直到三有四个，那我只需要它里面的第二个，所以记得哦，这个意思是说我只要找第三个的东西，请你帮我在第三个里面去找什么？找，哎，特别说不是 green。在那个区块里面呢，找什么？找 yellow， 所以呢，我就把那个 yellow 啊，我建议啦，当然你可以自己打那个 yellow 啦，不过哈、哦，还是强烈不建议。为什么？因为你打错字几率太高。像我的习惯哈、哦，宁可用复制的，我也不要自己打。所以按右键哦，复制一下，不然有时候说真的啦，有些工程师哈、哦，可能你以为他打你看到的跟你打的又不一样哦，所以他里面拼错字，那拼错字你打正确也不对哦。哦、所以记得、哦、用贴的比较保险、哦、还有一点、哦、顺便讲一下，其实程式还可以再简化，如果说你不加 class 可不可以，其实也可以哦。其实、哦、程式还可以写这样子， div 的下一阶这个呢也可以这样写，所以、哦、基本上、哦、程式还可以再更精简，不要告诉 class， 下一阶就可以了，这样程式应该更简单吧。好 ，OK， 好，这样也可以哈。然后呢，再来底下一不一样？底下基本上还有哪些要改？哦，这个啦，这个红色区块，这个可能要再改一下。反正有 data 一的地方改成2就可以了，其他呢就不用动了，因为一样会有12个号码。啊，当然，如果说你将来大乐透哈、哦，假设不是12个号码，你可能就是自己再改一下。比如说，因为刚好我故意啦哈、哦，因为刚好这样。但如果请各位改什么？38乐和彩跟49有没有，哎，好像也一样啊，算了，反正齁、哦、底下有这么多啦。今天齁、哦、如果可以的话，我是希望你们可以一键完成名称加什么号码，名称加什么号码就列出来，哎，列表啊，如果列表的话齁、哦、有没有办法齁、哦、啊，不过这个当然难度比较高，比较建议比较适合那个程度比较好的齁、哦、像志高每天都要练。对，我看他每天都常常也丢问题给我齁、哦、三天两头。所以后来齁、哦、那一天他丢了一个问题给我，所以我就整理出一个，我好像整理了一个诶、欸、这个练习题。然后他就是去找那个什么新北市那个什么开放资料，那个脚踏车诶、欸、那个 U-Bike 的吧，是不是应该 U-Bike 吧齁、哦，对 U-Bike 的，然后他就一直卡关，然后一直卡关之后，他就把问题丢给我了。好、哦、啊，当然还好了，那个对我来说也是，小菜一碟哈、哦。然后所以我就帮他弄了一下，而且啊、哦，所以我发现做了嘛哈、哦，总做了之后哦，一定要留下东西，我的原则。因为你做了之后，你就算了，就给了，给了之后呢，其实就不见了。你下一次回头想，你就想不起来了。你要再来一次哈、哦，哇，那不是容易的事。所以我的习惯，做过一遍，赶快拍照，赶快整理，赶快留下超连结。以后的话，我上课也可以拿来当一个练习题。OK， 所以哈、哦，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自己，它是针对什么？新北市的那个U-Bike 的那个里面哪一些有什么空缺？看到结果，希望啊、哦，把里面的东西全部抓下来，并且哈、哦。全部的栏位哦，通通都塞到 SQLite 里面，而且栏数非常多哦，
他先找那个，其实这一题真的太复杂了哈，所以难怪他有点卡关。你后来问题是？是那个逗点，那个单引号。因为在 data 里面有单引号，那单引号是保留字，所以你 insert into 的时候它就会挂掉了。所以我只做了一件事，关键的哈，最关键的地方就是在程式里面多帮他补一个东西，补了这个东西他就搞定了。他说他这个找一整天啊，不过如果没跟他讲，他找十天也找不出来。所以这个东西其实，而且呢，其实讯息他已经告诉他说那个地方错了，但是问题那个地方他就是看不出来哪里有错。那我就说你可能天眼还没通啦、哦、看不出，我看得到你看不到、哦、所以我看到了，所以我把它改了。所以其实这个语法只有多一个什么点 replace 取代，取代什么？把单引号取代成没有东西，但 或者你可以先取代成一个小老鼠也可以。那等到最后呢，等到要把资料爬出来的时候，再把小老鼠转成单引号也可以，这也是一招哦。OK 啊，这些都是以前遇到的状况、啊、但不一定是 Python， 可能在别的语言我遇到过，所以呢我是这样处理的。那只是说现在换成在 Python 啊，反正做法不也一样嘛齁。OK， 所以这个提供给各位参考，如果有兴趣同学齁。那这个是最后完整的程式嘛，直接就可以把什么 UBY 里面的所有东西塞到我们的 SQLite 里面。那当然未来你也可以改了齁，比如改成 CSV， 变 Excel 可以用，或者是改成在那个云端上面用那个什么我们的那个 Firebase， 不过 Firebase 还没讲，下礼拜吧、哦、可能再讲一下 Firebase、哦、OK。 所以这个部分的话，那我们基本上、哦、最后来看一下，把这个做个 ending 哦。大概我改了几个地方哦，应该没有改很多哦。一就是改什么，改这个 Find All、哦、OK 这个一样。第二的话呢，就是第三个，所以这边加一个，这边也加一个、哦啊、其他的话都没有动，因为都一样。好，我们来执行看看、哦、基本上呢顶多是你上面再叙述一下这个是大乐透执行程式有没有错呢，看一下 OK 出来了、哦啊、确定一下、哦、1号到40号，那顺序的话呢 17， 那所以确认一下这个是在这里1号到40号，1号到45号，29号啊，答案对不对呢？哎，没错，1号40,1,45,29, OK, 齁、哦、所以这个是大乐透开奖。啊，当然其他齁、哦、请各位呢利用同样的方式把这个页面里面齁、哦、最好看得到的通通把它 get 下来。齁、哦、啊再来齁、哦、可以用用看别的啦。所以你会发现齁、哦、没有很多，大概就是这些的变化。啊还有就是还有一个简单的写法啦。因为之前有写主要是怕你们不知道那个是 class， 以后这样，所以呢以后的这样的写法、哦、我是觉得还蛮精简的，就是你可以搭配那个网页里面看到的选取、哦、比如说选取之后按右键检查，那你只要大概知道什么选到的东西你要、哦、要这个对不对、哦、那你只要知道前面它的标签名称是什么，后面的这个 class 名称是什么、哦、所以你会发现按右键之后他会帮你检查放到这个位置，所以你就直接把 div 放在前面，把 class 放在后面，啊就搞定了、哦、不过还会有个问题，下一题会讲到雅虎的股市里面他没有 class 名称、哦、有一些旧的网页哦，刚刚好他没有 class 名称，但是呢一个网页里面一定会有前面，但后面不一定会有。那如果没有后面怎么办？哦，对不对？那就呵呵见招拆招了。反正我讲过，这些东西都是可能遇到的问题。那我只是把什么我遇到的先比较简单的，慢慢越来越复杂，哈、哦，跟各位做说明。画面先还给各位哈、哦。啊，这些其实都是经验呐。所以为什么我这样课程就会这样安排？就是先从简单，再讲到困难。哦、不然的话我一下子讲到太困难的东西、哦、
可能你们头都炸掉了，还想不出为什么。好，所以这个部分的话，还是经验的哈。很多东西其实就是因为我知道右边的规则，所以我把那个规则理出来。里面的话，基本上啊 ，Beautiful Soup 哈，目前只有用到两个方法，一个是 Fine， 一个是 Fine All。哇，你看 Fine 跟 Fine All 就足够了啦，就很好用了。方法不再多，再会用，真的哈。啊，网络上有很多人用别的方法，用什么 Slate 也可以啦。不过我觉得 Slate 有的时候不是那么好用，结果跟这个其实是一样的啦。哦，啊，只是说学不再学的多啦，哦，再学会懂得灵活应用。哦，不然很多人哦买了一堆书回去，最后看半天，因为每个人写都不一样。哦，啊，哪一个才对？其实大家都对啦。哦，只是说你要用什么方法？最简单解决问题，哦，你不要说书看了一堆，最后不知道怎么解决问题，哦，所以很多那个网络上我看很多文章都在讨论说，念到博士之后，哦，比一个技工还不如解决问题，但问题也不能这样讲啦，哦，你念完博士它只是一个过程，最重要的说你还是要回到原来你学这么多是要做什么，对不对？归根究底嘛，还是要能够回到现实面，而不是说你是空中阁楼，自己活在自己的世界，以为是这样的，但你要回到现实面，能够真的把你所学的用出来，对不对？让人家知道，哦，你是真的证明出来嘛，证明，所以这证明很重要啊。哦，像我其实印象最深刻是李小龙为什么可以让那个，哦，这个西方人他们臣服啦，哦，主要是，哦，证明了给他们看，因为他刚开始也默默无闻嘛，然后在好像是洛杉矶开了一个武馆，然后就是常常会被人家踢馆，哦，然后他就证明给他们看，没关系，你就找一个最强的，我跟他比，我打赢了他，结果就真的来一个很高大的，哦，一证明果然，所以打赢了之后，李小龙哇声威就远播了。打不赢的话呢，哈，哦，对不对？那谁会理你啊？所以很多东西就是说，你平常练习的哈，哦，其实到最后其实还是要能够马上验证，哦，不要说最后，可能连他身边的那个小瘪三，哦，小跟班都打不赢的话，那你怎么证明 ？OK 哈，哦，所以其实很多东西啦，你很多东西是这样。哎，寒窗十年哈，无人问呢，哈，对不对？一举哈成名，这可能是天下知。那所以有些东西是背后多少的辛酸血泪哈，没有人可以理解的。好，有的时候你可能躲在那个自己一个人哦，哎，默默的在那边做，人家会觉得说你怎么这么无趣的一个人哈，然后躲在每天在干嘛哈？哦，可是哎之后。很多东西还是需要你要有一些沉潜的时间，而且最终还是要把时间留一点点出来。我觉得像这种东西哈，真的不可能说在很混乱的心思不定的时候可以把它写出来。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哈，试试看，请各位试一下这部分哦。